张黑洞照片是通过射电望远镜拍摄到的，而目前全球单口径最大的射电望远镜就是中国的500米口径球面射电望远镜，即我们常说的中国天眼。那么为什么强大的天眼没参与黑洞观测呢？首先，世界望远镜和天眼没有可比性，这是两种概念。世界望远镜并非单一的射电望远镜，而是由全球八座天文台的射电望远镜所组成，并且每座天文台的射电望远镜也并非单一的，而是由多架天线阵组成。这些射电望远镜通过甚长基线干涉技术来模拟一架口径巨大的望远镜，从而可以观测到黑洞。至于为什么中国的天眼没有加入世界望远镜参与黑洞观测，原因主要有以下三个。第一个原因，观测波段不同。天眼的观测波段最短也在一分米以上，最长可达四米。而世界望远镜需要在亚毫米波段进行观测，因为在口径一定的情况下，更短的波长有助于提高分辨率。第二个原因，天眼所在位置的观测条件也不适合。在亚毫米波段下进行观测，很容易受到大气水汽的干扰，只有在干燥高地才能得到较好的观测效果。世界望远镜所在之地可以满足这样的条件，例如位于南极点海拔2800米的南极望远镜，位于沙漠地带海拔5000米的阿塔卡马，大型毫米波亚毫米波阵列。第三个原因，地理位置不合适。世界望远镜需要同步对黑洞进行观测，由于地理位置限制，天眼也不可能做到。事实上，中国其实有两架射电望远镜可以用于黑洞观测，但就是由于地理位置的缘故，导致无法参与同步观测。当然，这两架望远镜本身也无法进行 VB 联网，所以没有加入观测黑洞的行列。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我。